超联和窦骁四月在巴厘岛举行盛大婚礼，受到外界热烈关注。近日何超联参加综艺节目就被女星孟子义问到新婚生活，没想到她却透露其实办完婚礼之后两人就忙着各自的工作，窦骁更直接进剧组拍戏，已经一个多月没有见到面，让孟子义相当惊讶。而当被问到为什么不去探班，何超联直言没办法，因为自己工作也很忙，若要去剧组探班的话，因为路途遥远，光是搭机等交通时间大概就要耗费一天，所以才整整一个多月都没见面。许多网友看到后纷纷担心，表示婚姻会受到影响吧，感觉无法长久，但有人支持，我觉得很好，两个人不要一直在一起，给对方空间，就算结婚了也不要落下自己的事业。